这好美哦。好漂亮的姐姐哈！아이고，来。안녕하십니까，반갑습니다。你好，我是吉林延边过来的，朝鲜族姑娘，我叫崔丽娜。哎，好。下面为大家唱一首我们民谣《鸟打铃》。说说咱们的崔丽娜姐姐，刚看您上场的时候就跳着这个长鼓舞上，我就觉得特别的赏心悦目，然后您一开口就我就觉得特别的惊艳，就是您把这个朝鲜族传统的东西传承的特别棒，特别好。然后这个咱们的女中音肖丹我想真的很强大。刚才这个崔姐姐说了，虽然我个子小，但是她的魅力很十足啊。尤其是刚才我说她本身这个民族特点的民谣特点，她抓得非常非常的准确，表达得非常非常的充分，所以这个在舞台上无法抗拒，有的一比喽。您这话说的我都。我为大家唱一首我们朝鲜族民谣《阿里郎》，谢谢。Thank you.
台下有一个观众也特紧张，一直替你拿着劲儿，就是妈妈。那这样吧，今天呢，我们就让丽娜换一种方式拉票，不说了，咱们用歌声和舞声替你拉票，好不好？好，那你唱妈妈跳舞，哎，可以吗？可以，加油！土拉吉，土拉吉，土拉吉，心心参差。내 백도라지 에헤이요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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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어야라 단다 심어 찾아 좋다 대박은이의 슬이 살살 다 넘긴다. 감사합니다. 所以我特别想说有的时候啊美不美跟女人的年龄没关系，刚刚那一瞬间我就觉得妈妈特别的美，对不对？谢谢您，那让丽娜妈妈在台下等候一下，谢谢。来，请老师们点评一下你刚才的表现好吗？嗯，谢谢。确确实实是我们民族的东西，就是世界的东西，一看就感觉到很亲切。朝鲜族舞蹈这是我看了几十年了，确实很美。谢谢。我特别要说出来，就刚才啊，他这版阿里郎，这个原来的阿里郎其实它是带有很大的表演成分的，就把一个女人呢充满着怨气，但是这还是我的男人，我可能还要依赖他，我还希望我们俩好好过，那种既埋怨呢又依恋的心态展露出来了。所以我说这个东西恰恰是朝鲜族本民族根深蒂固的东西，所以他在台上原汁原味的把它体现出来了，这个是我们歌颂黄河来舞台上最为珍贵的东西。谢谢，谢谢老师。他的反差很大，因为他说话的时候我感觉那种几乎是没有用气儿去说话，但是一唱歌的话他的声音又很结实，就很通透，这个就是我没有想到的，所以很惊艳。丽娜马上要接受观众的考验，我们把蓝眼乐队请回舞台。这个我熟悉，因为我小的时候我们邻居就是朝鲜族的朋友，那就吃这个打糕。嗯，我们让梁老师尝一下。他不能随便，糖尿病。我没事，我今天带药了。容易吗？那三位老师，你们吃着美食，然后接下来感受一下两位选手在舞台上的演绎好吗？第三回合请准备。这首歌你看，不光是有歌声，有舞蹈，有传统的这个甩辫的这个技能，而且还有打高。那个梁老师，这么全方位四 D 的表演，您觉得怎么样？就拿我眼前这打高来说一下吧。一半已经吃下去了，是吧？这个他唱着歌，朝鲜族歌曲有时候就跟这打高一样，就是他是满足你色香味儿啊，口齿之欲，非常完整的一个食品。朝鲜族歌曲也是，你看着反映感情的，好像挺软的东西，里头有那种力量，而这个力量呢，
又不是那种所谓的阳刚之气呀，让你接受起来呀，要有一个坡度。我以前形容过，我说长远族歌曲就好像你要唱好了，得拿个铁丝儿，然后一边拿一边弯弯它。阿里郎呀，阿里郎，最后把它干拧还拧不折，这就是长远族歌曲。就刚才他的歌是铁丝儿呢，我没听着，打高这味儿倒是真出来了。就你送这个东西跟你的歌是相得益彰的，非常非常好，既爽口又好吃。吃人嘴短。您没吃打糕，您可以。我还没敢吃呢，我怕我吃完以后不好说了，是吧？但真的好，我看了我真喜欢。他这是土老帽了，那不叫我体子，那就有弹性，是吧？那个弹韧性，他老是有这种舞蹈的这种感觉，老是在梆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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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梆，而且他那个节奏，一般的民族的同志打不出来那个东西。非要他们朝鲜族的人来打这个节奏，这首歌他唱的非常完美，唱的也好，跳的也好，情绪也好，都很完整。老师给了那么高的评价，看来你的对手现在要有压力了。思思老师呢？丽娜是一个就是特别内秀的一个女孩子，平时话又不多，感觉特别纯净，但是在这个音乐当中，在这个今天的这个表现当中呢，我觉得是真的是进到这个音乐的这种灵魂里面，这种氛围里面呢。你看你不仅是肢体语言，还有包括你过去唱的是那种深情的那种类型的，今天一个欢快的出来也没有让我们失望，也表现得非常好。丽娜老师们都很喜欢你的表演，看看你对手的表现了。乔木老师们做选择之前呢，每个人还有一次拉票的机会，乔木请拉票。好，接下来我用一首蒙古族的九歌给自己拉拉票。啊塞乌拉洪达根达啊萨鲁斯曼塞塞罗日外东塞啊哈哟拉塔纳日特嘎奈登苏亚灰塞罗日外东。谢谢。乔木刚才是蒙古族的九歌，那么我给大家唱一首我们朝鲜族米酒歌。甘竹路他啊喜欢开开甘竹路的木内给多久着呢，一甘竹都稀米拉呢，인삼주불러주그맛이좋다하지만컬컬한감주가그맛이돋구나에행에야대야시원컬컬마시고그맛이참좋단다哎呀，这不是已经不是我说拧铁丝儿了，这是拧毛花。虽然弯多，但是口甜，很好。都是用九歌来为自己拉票，就看老师们你们干哪一杯酒了。朱雀队的代表朝暮日丽嘎，玄武队的代表是崔丽娜。三位老师，请选择。我打高我也没吃多少。你好丽娜。你好。怎么了，是不是觉得有点，而且到八强了，你又是第一个在这个场上要上台演唱的选手。你现在是特紧张吗？第一个唱有点紧张。第一个唱有点紧张。哎，我一知道呢，一直以来你其实为了家庭付出了很多，也牺牲了自己在演唱事业上的很多的时间和精力。这次好像也是妈妈支持你，让你一定要再出来唱歌给大家听，对不对？对，这是我妈妈的心愿。那今天我听说家人也给你带来了一份加油和祝福。都是我的后盾。都是你的后盾。对对。那他们是在现场呢还是？在大屏幕上。对，好，来我们看一段 VCR。 阿爸妈妈们有什么地方呀，便宜到不能够到它是一色哟，一切不到咋地事儿咯，我处理不妙，呵呵，他们给钱让二次来哟，妈妈加油。
宝宝加油，全家人为你而骄傲，祝愿你凯旋而归。哎，怎么哭了？看到孩子是不是想到他们了？对，嗯，这是我是最后比赛了。最后比赛，你是指我有两个孩子，然后不想打乱他们的纪律。你是说这次参加比赛是你第一次参加比赛，对不对？对，你希望他也是最后一次，对，因为不想全家人因为支持你打乱了所有的步骤，围绕着你转。对，你其实还真的是一个好女儿、好妻子、好妈妈。但是在这个舞台上，用老师们的话说，你也是一个好歌手。谢谢，不在这个舞台上展现你的光彩，真的我们也觉得很可惜。那今天呢，为了你心目当中的最后一次，好好的加油好吗？好的，有请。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您在收看我们节目的，我给大家唱一首我们朝鲜族最地道的民歌《鸟打铃》，谢谢。崔丽娜是这个舞台上我认为尺度最准的演员，这个准体现在呢，她在台上没有说我这会儿紧张，我可能这个发挥啊就受点影响，局促一些，我这是放开了，动作有点大，她的动作对声音的控制都在一个适度的范围之内。你像刚才这个鸟打铃，她的声音就好比一个参天大树，她模拟的鸟叫声就像树上叽叽叫的这些生灵，就这种感觉让我们觉得非常舒服，就这是一个真正把朝鲜族民歌唱出魂来的一个人。思思老师，你是一个对唱歌非常有驾驭能力的一个人，所以我刚才听了你的一句话以后，我很不认同啊。你说这是最后一次唱了，什么意思呢？他说最后一次比赛，因为他觉得来参加比赛要准备歌曲啊，又要飞来北京，然后不能照顾小朋友，全家人的生活都被打乱了。我觉得你不要这么认为，因为我见过你的妈妈，你妈妈以前也是演员，是吧？她还有以前年轻的时候没有实现的这个舞台的梦想，所以我觉得你一定要好好唱，而且我认为你还能够往下继续走下去，要像你丈夫说的，凯旋而归，
是吧？然后继续完成你的舞台梦想。谢谢老师。这个要我看呢，你丈夫也就是动动嘴儿。一个好丈夫应该在妻子短暂离开时候，家里依然井井有条。你这么不放心，说明他这还有提升的空间。那个梁老师，您在挑事方面也是很擅长的。梁老师，苗打铃，这是朝鲜族一首非常非常有名的古老的民谣。今天这个你唱的我觉得非常完整，因为他们这种唱法其实很难把握的，跟我们唱歌的方法有点差别，他们就用真声假声来替换的，特别自如啊。你比如他下边来说，我们很多唱歌的老师用那种混声不敢放到真声，但他们放下的时候，他们用的真声就用的特别舒服，而且用的很重，而且很有味道，所以他就不存在这个真声和那个混声来回换的打架的问题，可以说我找不到毛病，非常好。我发现丽娜在舞台上呢，每一次演唱结束之后，基本上老师给予的都是一个赞誉，这也给你的对手可能无形当中增加了压力。来看看蓝野乐队的表现吧。其实我最不想跟蓝野乐队对唱，可是我又用我的洪荒之力给大家唱一首我们朝鲜族唱剧。三门三进来远战那拉둘구우저분편편나무나무송이같이꽃피었다춘몽은떨쳐먼산은남만큰산은충주기야군주춘내산이울어천리실에는청산으로돌고이꿀물이쭈루루루루루저꿀물이괄괄열에열두얼굴이한대로합수처청망저제왕저월턱저봉저방울이벗금저건너편풍석에다아주꽝꽝맞주때리려谢谢。我听到崔丽娜用这样的方式去拉票的时候，蓝野乐队也在商量自己拉票的方式。我觉得今天的比赛真的特别的精彩，因为加入了这个转盘之后呢，的确是有一些运气的成分，我们没想到这么强的两组选手在第一个回合就碰上了，从你们正式比赛的歌曲到你们拉票都感觉是彼此互相咬着较着劲儿的往上走，但是没办法，虽然是两个实力都很强的选手，但是必须做出唯一的一个选择，蓝野乐队还是崔丽娜，谁能够成为本场第一位进入八强的选手？蒋大为老师，请告诉我们您的选择。真难为我了，我躲着，我就想让他俩先说，我这三个人谁也不想先说这个问题，因为在我们三个人心目中，他们二位都是非常非常优秀，都可以冲击走到最后的歌手，应该都是能够走到最后，他们都应该是最后到那个 PK 歌王的时候才能相遇的。可他们偏偏转盘就转到一组，把得罪人事都交给我了。其实一个是柔，一个是刚，能不能这样？今天呢，这组就以柔克刚。那我们胡汉让一下女士。好，那这边全国八强，恭喜你。比赛
赛冲击全国四强，她就是崔丽娜。欢迎丽娜姐姐。你好。哎，我看今天的这个服装特别的漂亮。感谢你的。这次服装是那个我为我的搭档而精心准备的。精心准备的，哎，看来这个搭档在我们丽娜姐姐心中有一定的分量。那我们赶快来看看她是谁吧。我们来看 VCR。 说到帮唱啊，我想到的第一个人就是他，好同事，好朋友，好弟弟，实力高，颜值高，人气高，这次帮帮唱他是不二人选了。不止认识哦，好姐弟哦。江华，2015年歌从黄河来年度总决赛三强选手，深情的歌声，动情的演绎，让民歌暖男的形象深入人心。他在我身边啊，我特别安心。我和崔丽娜是师出同门，我们俩快认识25年多了，但是我俩一起合唱这真是第一次。这首歌我们一拍即合，很适合男女对唱。希望我可以祝崔丽娜离黄河歌王更进一步。我也很期待我们这次在舞台上的表现。原来是一位重量级的嘉宾，那今天呢和自己的帮唱嘉宾一起来出战，有信心吗？有啊。那接下来就有请崔丽娜帮唱嘉宾请出战。丽娜，来江华。你好，你好，来快到中间来。又见面了。江华呢也是我们舞台上走出来的优秀选手，当时得了一个称号叫民歌暖男。对，因为他是个特别爱妻子又特别爱自己女儿的一个好男人。嗯，那我今天看 VCR 才知道，第一次听说你们两个师出同门，从小就认识。对，已经25年了。已经认识25年了。就是一起长大，就是从小学5年级开始，就是同一个老师门下。就是一直到毕业，一直到同一个单位。完了就是一直到成家。还有两家人。等一下，什么叫一直到成家？你把话要说清楚。各自成家。就是两家的关系非常好，经常出去吃饭啊什么这样的。就是既然从小认识，默契度肯定就不用说了，一定非常的好。那你们两个以前有没有进行过合唱？因为在一个工作的团体应该有合唱的机会。没有。为什么呢？江华妻子和我是一个团里的。他也唱的是很棒的。然后江华合唱的话跟爱人合唱哪有我的份呢？就是传说中的重色轻友呗。也没有那样。VCR 当中你们说会有一个颠覆性的表演，那我期待两位的表现。崔丽娜加油。谢谢。我们用特别的方式来唱我们的朝鲜族传统民歌幸福歌。谢谢。
谢谢。你们刚才当中有一段比较快的一个念白的感觉，对，有点像 rap 的感觉，对，然后好忙啊，但是我们确实听不懂。给我们讲一下这首歌表达的意思好不好？这首歌呢就是讲述一个兄弟俩的故事。哥哥呢就是特别富有，就是品性不好，弟弟呢就非常贫穷，可是非常善良。有一天就是弟弟救了一只受伤的燕子，燕子为了报答他拿了一颗种子，结果没想到那个种子种了以后呢就变成了巨大的一个就是葫芦。嗯，葫芦就出来以后呢里面有很多的金银财宝还有粮食。我们俩唱的那一部分呢就是他们俩分给一些村里的乡亲们，把那金银财宝还有粮食分给大家的场景。你知道体卫老师有多喜欢你的表演吗？你们在演出的时候突然之间周老师把手机拿出来一直在录视频，他那时候已经完全变得不是评委了，是作为一个特喜爱你们的观众。特别喜欢，就是他们俩这个装扮一上来我就喜欢，而且我个人好像是对这个朝鲜族的这样的一个音乐形式啊情有独钟，就他的那种特殊的那样的一种律动感就是让我特别特别的感动。而且加上你们今天这样一个可以说是非常这个完美的这样的一个非常默契这样一个合作，我觉得这首歌让我们特别愉悦听的，所以说情不自禁的就拿回来要拍一下视频来。你们两个你看认识20多年了，25年了吧，对，首次合作再一次同唱一支歌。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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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所以我也想留下这样一个难得的一个记忆。谢谢。是吧？是，真的很棒。刚才我跟莫老师我们俩也在议论，就是这样认识这么早，为什么他们俩不能成为一家呢？就是看你们就一对儿，他比我大好几岁。哎，这个姐弟恋不是原因啊，姐弟恋很流行，不是原因啊。不是不是，以前很喜欢他，就追求他的人很多很多。你的意思是没追到是吗？对对对对对，不能放弃哦。跟现在给放弃的人各有家庭了，各有家庭了。来说歌啊，说歌说歌。好，崔丽娜，你这声音非常有穿透力，非常有穿透力。哎，一开声我这个，那么小一小个声音特强，有金属感，你的声音是吧？你们这首歌刚才我看到。一直看看就完全好像你们在演一个小歌剧在那了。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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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有动作又有情感，完全就是一个小歌剧，故事情节用你们歌声彻底表现出来了。 对, 对，非常喜欢。
谢谢，谢谢，谢谢老师。因为这个新夫歌可能很多人也不是特别的听过，对吧？但是你们的声音、你们的肢体语言、你们的整个歌曲的表达，让我们感受到了朝鲜族浓郁的那种地域文化特色，所以非常的地道，非常的原汁原味，也而且声音搭配也非常的好。所以我觉得就是崔丽娜每一场的演出总会带给评委、带给观众不一样的惊喜。谢谢老师，得到三位老师的高度赞扬。那江华，马上为你的小师姐拉拉票。我们的丽娜姐就是一个非常善良，像我们就是刚才讲述的那一段弟弟的那个气质的模样是非常相像的，歌声也是非常这么就是穿透力非常强，表现力也非常棒。希望你们能够多多支持我们的前辈崔丽娜，给她投一上宝贵的一票，谢谢。谢谢。我们还剩下最后一组要上场进行帮唱环节的嘉宾，看看。大家唱一首我们朝鲜族民歌《青州阿里郎》。You know
아리 아리랑 수리 수리랑 아라리가 난데 아리랑 아라리가 난데 문경 셋째 눈 웬 고호긴가 구비야 구비 구비가 눈물이로 웃구나 아리 아리랑 수리 수리랑 아라리가 난데 아리랑 아라리가 난데 청청 한나라 전별도 많고 우리네 가슴속엔 희망도 많지 아리아리랑 수리수리랑 아라리가 난데 아리랑 아라리가 난데 아라리가 난데 再次请你唱 朝鲜族的歌曲还是那么喜欢从你的形体从你的语言形体音乐的形体就表现出你对音乐的热爱还有这首歌的大意对这个爱人的想望是吧 很欢快的你把整个感情都就唱出来了整个表现得不错谢谢一直非常喜欢崔丽娜你用独特的唱腔把这个朝鲜族的这种不仅是把好的音乐带给我们还有我们朝鲜族这种民族文化今天演唱的这首阿里郎呢把一个朝鲜族女子对爱情的那种期待那种唯美写意的爱情故事和我们的朝鲜族文化的传承很好的融合在一起了所以感到的是一种赏心悦目的美感祝福你加油好吗谢谢老师你依然是我的最爱谢谢几次我讲过我个人对这个朝鲜族这样的一个特有的节奏型和律动情有独钟而且今天的编配方式也让我大开眼界这应该属于你的实力崔丽娜谢谢第一个出场有好处把压力留给他们吧然后丁老师您是第一次在现场看丽娜的表演吧我第一次听她演唱她的声音出来比较浑厚给我耳目一新感觉声音很厚实很是给你感觉而且他在这个他比较厚实这个声音中又表现出那种独特的朝鲜族的风格表现得淋漓尽致一下就给我留下一个非常好的印象后面的歌手都要努力他唱得非常好肯定给后边造成了压力谢谢谢谢老师我觉得到了总决赛的时候好像很难听到老师们说一些批评的话语了因为真的四强选手实力都很强有请你的对战选手郭存月说实话一直以来你在我心目当中也几乎于是歌王的地位了因为他每次在舞台上我真的就是特别爱看你的表演就好像我们周围老师一到你演唱的时候拿出手机要录视频我也没有想到你会直播于四强的舞台但是说实话进入到总决赛已经很厉害了四强选手对呀我们也特别准备了一个视频想送给你先看看这段视频好不好好吧来你是一个漂亮的女人你为了你的家庭为了孩子们曾经想要放弃你热爱的舞台可是看到那个站在舞台上自信满满尽情唱歌的你你披荆斩棘勇猛无比再次见到你你的母亲来到现场给你加油打气你发挥得很棒又向前迈了一步后来你把朝鲜族的打糕还有传统舞蹈带到现场让我们眼前一亮很美八强之争你对这个舞台越来越熟悉你也越来越自信你知道吗你站在这个舞台上唱歌的样子真的好美真的谢谢你在这个舞台上给大家留下的每一个最好的你歌从黄河来是你永远的家
丽娜在这个舞台上一直是老是笑着笑着，就算现在想哭了，还是用你的笑容来想留在最后这个舞台上，是吗？有什么话想跟大家说？其实没参加这个黄河歌唱黄河来这个舞台之前，我很想放弃我们的民歌，可是都这么喜欢，我没想到我到四强，我也心满意足了，我也知足了。我以后把这个民歌传承下去，给我的女儿也交给她，好好保存下去。其实丽娜之前呢想放弃还有一个原因，她说来参加这个比赛以后，家里的生活全都被打乱了，因为以前她是一个人啊，负责家里面从上到下从老到小，可是为了她参加比赛全家总动员，就是她以前做的事情全家人帮她承担了起来，为了支持她。通过这一路走来呢，在这个舞台上她重新找回了对于民歌的那种执着和热爱。我们也是真的觉得像你这么有魅力的声音如果放弃，对于民歌来说太可惜了。总会有机会再回到这个舞台上唱你最爱的民歌给大家听的，好吗？超云老师，谢谢。谢谢老师们，谢谢你，谢谢，期待你再次归来，丽娜。2016全国四强崔丽娜。